好。老婆，衬衫怎么变黄了啦？妈咪，快点来，客厅好多毛衣哦。老公，你的脚好臭啊！生活大小事，家事达人来帮忙。陈安琪老师时间。是的，生活大小事，我们的家事达人要来帮忙了。欢迎朋友们来到的是伟华的幸福生活馆，家事达人来帮忙的单元。欢迎我们的家事达人陈安琪老师，安琪老师，你好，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好，安琪老师好，晚安，琪老师。我们今天在空中要和大家来聊一聊哪一方面的家事问题呢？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是这个房间的异味。哎呀，房间的异味，奇怪，我觉得小房间应该是香喷喷的嘛，对不对？嗯。可是你会发现，就是某些季节或是可能跟个人的因素，你会觉得怎么好像有些房间就是会觉得味道就是怪怪的。对，或者以季节来说，就是因为我们潮湿的关系，对不对？对，大部分是潮潮的味道，大部分会因为季节，第一个就是那个潮湿的味道，霉味，对，或者是其他的味道，很神奇，就是房间就是什么味道都会有。对，体味吗？你讲对了。真的吗？有的就是特别容易有体味，也是啦。然后或者是那个容易流汗的人，我觉得对、所以你真的房间里面就是各种，还有就是你在房间里，如果你都是密闭空间，你睡觉睡觉起来，其实你隔天的房间的味道其实也是不好，是，就不是臭味，可是你觉得这个房间里的气味是不好的，因为不流通啊，对，对不对？对，所以啦，其实你总观我们房间里各式各样的味道，好，我是觉得说。你要先去找出它的原因是什么。你不要说啊，因为房间怪，味道怪怪，你就摆一堆芳香剂。很多人是这样子哦。其实有些芳香剂其实是我们人体闻了不是那么好，是对不对？是是是，其实因为真的过香的问题，除了第一个可能是它是香精嘛。香精香料它是化学的东西，那第二个它可能会有一些挥发物质，因为它要让它的香味可以扩散，它一定有一些挥发物质，是，对，然后它可能会有一些所谓的那种香料啊，然后这种挥发物等等，我觉得就是或什么什么什么悬浮粒子，这些都有可能会有一些影响，是，对，是，甚至有些定香剂，因为它让你的味道可以久一点，持久，对，所以它有定香剂，那这些东西对我们的人体来讲，久了也许就是会是一种负担，是，没错，所以有时候它那些的化学成分哦，对我们的人体长期吸收下来的话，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个健康哦，是，所以基本上我们要先找出那个让房间臭有异味的原因，没错没错哈。那总观我们刚刚讲第一个就是我睡觉起来早上起来就觉得房间里空气很不好，好，所以首先你觉得房间味道不对，第一个你就先空气先让它流通，就是有门有窗稍微流通，如果真的很冷的时候，你就留个缝，让门窗空气可以先对流，是，因为最起码你让室内跟外面的空气新鲜空气可以做交换，对，如果说你已经做过这个方式之后，觉得怎么味道还是怪怪的，我会建议大家先打扫啊，因为有可能就是你地板啊、灰尘啊，或者是你的寝具没有换哦，是打扫，就是你要打扫地板啊、柜子啊，什么灰尘吸一吸，然后擦一擦，然后寝具换干净，那个枕头布要换，被单要换，没错，床罩要换，这样子哦。因为我们刚刚讲体味，有的时候人真的，因为你觉得冬天很冷，我们觉得我们没有流汗，对不对？其实还是有，因为我们人有温度嘛，你睡觉盖着啊，你的体温比较高，都一定会有一些汗啊，一些水气的部分。那这些东西你可能跟我们最接触到就是枕头啊，或是被子，或是我们的那个床单，所以你这些寝具就是一定要更换清洗，是，对，然后呢你就会觉得味道又不一样了，对，而且你不更换的话，其实安琪老师也会有尘螨的问题，那些小虫子，没错没错，对，然后如果说你这些都弄好之后，你会发现怎么过一阵子又很容易有潮湿的味道的时候，代表你的湿度就是太高哦，房子的湿度，对，你房间的湿度，那就是除湿机，要开真的没有除湿机你就是开空调，好，
对，要开空调，像天气可能稍微比较热了，就可以用，你就可以开冷气嘛。嗯，那冬天就是会开暖气。嗯，对，因为你利用这个空调的这样的原理，好，热交换啊，冷交换这样的原理，它就是会把空气中的湿气，它会先吸走。是，对，所以利用空调去做湿度调整也是可以。那当然除湿机会更好啦。嗯嗯，对。然后呢，你尽量就是不要堆太多的衣服或是不要的东西在房间里，它也容易会有湿气残留的问题。嗯，对，它会吸附嘛，对不对？对对对，所以你如果真的是换季衣服，你要放在房间里，就是最好是真空袋先包装起来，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因为它比较不会吸这个所谓的空气中的湿气。所以安琪老师要提醒大家，可能我们要开始准备收纳咯，是是、哦、留个几件就是一些备用的比较冷的时候可以穿的衣服啦，对不对？ 对， 对，所以像这些长期不穿的可能要做一些所谓空气跟湿气隔绝的这样子的一个 处理方法。对对，而且真空的话我们也比较省那个收纳的空间。对，没错、哦、就是把那空气都给压出来了、哦、对。然后呢、嗯、另外我就像空调，我们刚刚讲我们在用空调，但是你空调本身干不干净也会影响到你房间里面的味道。哦，我知道了，所以滤网要清洗、嗯、对，滤网要清洗，出风口要擦一擦。嗯，那如果说你的冷气真的很久没有找人来保养的话，嗯，可能请人家来保养清洗过，嗯，在干净度跟它的使用效能上都会好很多。是，对，所以有时候该花的钱还是得花，是不是安全？对对对。但是我们平常如果有、嗯、像我是网子拿起来吸一吸之外，嗯，我看得到的地方我还是会用自己用吸尘器去吸。嗯，对，就是吸一吸，你至少你这个我们看得到的地方是没有灰尘的。嗯，对，就可以减少说啊一定要请人家来保养，因为有人说一定要请人家来保养或清洗嘛，其实我觉得是也不一定哦，因为如果你的使用习惯跟你平常的保养习惯有做到的话，是你也不是说一定要请人再来做拆洗或是保养这样子 的动作。对，是，也就是我们每一次哦，就是该清洗的地方啊，灰尘该去吸的地方我们都有做的比较彻底的话，它就不会累积太厚重的一个灰尘。对、啊、有时候累积比较厚重的时候的确那个管线也会有一些脏东西嘛，对，我们可能就会清洁不到了，对不对？ 对， 对，然后你会觉得这个怎么吹出来的空气感觉有味道也不好闻。对，然后你会一直打喷嚏，一直打喷嚏。对对，所以有时候你觉得房间有味道，有可能是你的空调出了问题，是你要去注意。嗯，然后呢，另外就是你的可能会有味道，会觉得房间有异味，就是你那个换下来的衣服，嗯，你放在房间，你是不是乱丢啦？或者是你穿过的就放在那里，嗯，就有的时候穿一次不用洗。对啊，然后我们冬天很多衣服都是这样子。对、嗯、对对，但是你放着如果都一直不去穿它，它其实就是会臭。是，如果说我今天穿了，我两天后再穿一次，你挂在那边的时间只有两天到三天，它可能味道不会那么重。嗯，但是如果说你穿一次就挂那里放了一个月，你还是不去穿它，它可能就会变臭。对，因为安琪老师有提到，因为空气当中的湿气它就吸附进去了。对，主要是因为我们只要有穿过的衣服、嗯、上面就一定会有我们的汗渍跟皮屑在上面、嗯、那如果说你又长时间挂在那里、嗯、这些东西跟空气氧化了、嗯、就会产生异味。是，哎，有时候我们会自己会觉得没有味道啊，可是别人就会觉得有味道，我会闻到吼，会闻到。对，有时候我们在那个空间久了，对对，你知道吗？对，他自己对那个味道已经麻痹了。对，然后别人一进来说，嗯，什么味道？臭臭的。对对对 对， 对，可能就是有穿过的衣服，然后没有马上处理掉，是、嗯、就会产生这些味道。嗯，所以就是要去找出那个原因。对，这几个原因都有可能让我们的房间出现异味。没错，哦、是安琪老师，你知道吗？好，我先分享个题外话了。嗯，我最近回家的时候发现我女儿的房间她就是点了一个香氛蜡烛使用，诶，的确有香香的味道，她已经点完了。嗯嗯，我说，诶，你怎么把香氛蜡烛拿出来？她说那个人家在煮东西的味道飘进来了。哦，对对对对，有的时候就是户外的空气飘进来。对，所以这时候就是我就窗户会关起来了。嗯，
因为它没关到嘛，所以那味道发现那味道飘进来，那飘进来之后就会吸附在我们那个房间里头。你看棉被也是味道，对啊，衣服也是味道。我觉得这个有时候比较为难、为什么？因为说我们的房子就是这就长这样，对。尤其像现在你可能住在比较都市的地方。就是你的房间打开窗户可能就是人家的后阳台，对，很密集、就是人家的厨房啊。我印象中我小时候以前住新北市，之前叫台北县，我那时候是住那个板桥，然后我就印象很深刻，我们那个是公寓，五楼的公寓，然后我们家后面阳台就是刚好阳台那边就是我的房间，然后阳台我们的阳台打开就是别人的阳台，就是别人的厨房，而且很近，所以我那个房间真的就是到煮饭时间就一定要关窗。我现在住的地方就是这样，而且不能晾衣服，因为就是人家的阳台，对。而且我现在有一个房间永远都是关着，因为它那个味道很重，对，而且它有时候到晚上。9点多还在煮东西，对，我在想可能在做便当，哦，有可能哦，煮宵夜或是煮隔天的便当，对对，所以如果说你的房子的结构或是你住的区域就是没有办法避免这种所谓别人家的味道跑进来。那你那一面的窗户真的就是要关好了，是好，所以找出原因很重要了。好，这是题外话的一个分享。好，这个找出原因之后就要去解决，好，要不然我们那个家里头那个味道它就不会消失，是好麻痹了之后反而是别人进到你这个空就会觉得哇怎么那么臭啊，对不对？好，今天非常开心，谢谢 Angie 老师的分享哦。我们今天的家事主题同样的有影片可以做观看哦，大家都可以上网做搜寻。大家如果有家事方面的困扰，也欢迎在 Angie 的游戏家事平台做留言，我们也会在后续的节目当中邀请到 Angie 老师在空中为大家做说明。不要忘记哦，持续锁定的是每个礼拜一伟华的幸福生活馆家事达人来帮忙单元。今天再一次谢谢 Angie 老师，谢谢大家，拜拜。